如果课本不错的话，请记得支持一下我们康轩的教材。好，那再来，今天我们课本部来讲，今年康轩课本蛮特别，就是我们增加了非常多的怎么样照片跟图片，做非常多的改变。这边来讲，可以看到，我们大概用课本部来讲，还搭配3D 的360度的全方位的。那这边来讲，到时候老师在上课过程中可以透过影片，可以播放到360度的全景的实照部分。这个是历史的部分，布达拉宫，其实小朋友不用去布达拉宫，光看这就知道布达拉宫的状况。这公民的部分也是一样，那还有处理的部分。好，那再来针对申请国教部来讲，我们的课本做一些调整。那主要这4个部分来讲，刚刚做说明。第一个，漫画学适合的是我们课本的一个调整部分，因为学生其实对漫画是最有兴趣的。第二个，性格的题目活的部分那我们在我们课本里面都有加入性格这个主题。第三个还有学习超连结那老师发现你在教社会课本的时候，有时候国3就会跟国语有相关联历史跟地理有相关联。我们在课本里面都会跟老师提到哪些地方有提到的部分就是有提到部分。好，再来提到一个扉页漫画说第一部分这张来讲，那我们台湾在夏季来讲，其实常常会缺水。那我们一开始进入我们3年学业的时候，跟学生讲，水资源是非常宝贵，请学生不要太浪费水。像我们洗澡一定要泡澡，那其实他们讲是蛮浪费水的部分。好，在以历史部来讲，提到一个荷西时期，那我们也是一个简单的漫画，让小朋友知道说，我们这一节由荷兰到台湾就是让学生知道这一节要学的单元就是荷兰的部分好，那再来跟公民部来讲也提到。目前来讲，就是外籍配偶越来越多。那以越南籍人来讲，那就是在中秋节的时候，我们台湾是就是3个月嘛，他们是提灯笼，其实跟我们的文化是不太一样的好，那再来看比较性格的部分那在我们康轩的课本的性格里面有多这个3个让小朋友去练习的地方。那它有所谓的勾选还有那什么添加语音的，还有开放式的题目都有再来一样刚提到的超连结的部分那你这边来讲，比如说地理的部分来讲，这边提到一个斯拉夫民族的宗教信仰，那我们可以参考历史的部分请学生翻开第104页的部分，那我们超连结结合跨科做整合啦那以这边的历史来讲，一样我们请小朋友他现在学的世界部分的历史来讲，可以请他翻到我们223的120页跟他提到说我们之前有学过了就世界史跟中国史的部分，公民部分也是一样所以提到就是在贸易的逆差跟出招，在1年级的地理有学过，那公民老师你教到的时候就跟学生讲，可以去看1年级的地理的部分。在这是我们今年新增的图表集部分到时候老师在讲都有这个新增的图表集，可以应给学生这时间流的部分。那刚刚提到台湾的水资源部分那其实就可以看到，在云林县土部分来讲，其实因为超抽地下水的部分那还有旁边这边来讲。我们的10分水库其实在台湾的蓄洪量非常低因为淤积的部分就这边都有泥沙淤积的土，这边做呈现。以这张图来讲，比较就是说一个共养海洋音乐季部分那其实非常热闹，但是结束之后造成很多垃圾部分那这个主要就是小时候常常看到福寿螺，大家会很边那现在学生来讲，他可能福寿螺来讲，他不一定能够清楚知道，我们都把福寿螺照片去做呈现。那这边这个最特别，我让戴局长起床之后，刚好看到垦丁的那个幽火，我看到一直在报的议题。如果提到环境保护部来讲，就是康轩独家部分可以看一下环境保护跟环境影响评估部来讲，在今天的早上起来新闻炒这沸沸扬扬还有泥火山保留区也是一样这边全部用表格的方式做整理国家公园自然保护区的部分。好，再来提到一个区域间的差异那我们帮老师跟学生用课文分段这边提到本岛跟离岛的差异还有城市跟乡村的差异，还有本岛内部平地跟山地的差异在我们课里面都有再来旁边的部分来讲，提到一个表格整理跟示意图部分，这边有表格整理，这边有示意图部分刚刚今年的社会课本其实改的非常非常多了这边有提到一个以这张图来可以看到我们有提供示意图跟实景的故事。那以旁边这张图就提到会想到228事变发生的时候，那个到底国军镇压的路线那上面就搭配我们的实景照片
路线图搭配实物照片。再来这边是提到历史部分来讲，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的所谓的地方自治在民主化历程，从30到40、50年代到60、70年代，所以我们课本就是分段的来做陈述。那旁边这边来讲，就还搭配我的部分来讲，都有搭配这个图片的部分。好，那这边也是图画历史部分，也是我们的特色了。这边提到古希腊的奥运，那最早的比赛是这边提到最早是赛跑，所以他比赛的时候是怎么样？通通都没有穿衣服那是裸身参加运动会的部分，还有一些国旗的故事。我想我们今天还有提供这个像那个台湾纸钞，很多类似那种就是那个用那个图片来说故事那这边也提到史地同步在我们课本里面这是我们新改版的部分历史跟地理，那这边史地同步统整所有重要事情非常非常清楚，这边都有提到各方面的特色。那在这公民的部分我们把文字叙述，这老师叫文字叙述太冗长部分我们做缩短，还有搭配充电站，这就是充电站部分跟图片部分，这种充电站部分来做课本的一个续写部分。那还有最重要的时事后面，其实最常考的时事，那我们加入，比如说这边有地光飞翔，说大家都有地光飞翔的大型天侠黄玉霞，它提到我们2011年的这个日本的311部分我们的发生地震的时候，我们允许赈灾部分这个都有提到这个三国史的部分。那在公民来讲，其实有地方学不是很清楚，什么叫现代公民应有的素养？其实对学生来讲，什么叫应有的素养，其实他不是很清楚。可以透过书报告，这是最新的书报告不能讲新建，有的一定有人会赞成，一定有人会反对嘛。那最后就是理性沟通的部分一个事件用3种不同的方式做呈现，这种课本其实是举例的非常多啦。那这边提到那反灌中，其实这个是最近的报道，反灌中跟主妇联盟提到小朋友的吃饭不一样的餐，有那么多的毒素那农药残留过多的部分，然后底下的一个职业团体政治团体跟社会团体。其实这学不是很容易搞懂那再来还有提到的社会变迁的议题那我们这边来讲反的，就是目前最被大家在吵反的部分来讲，这种课本提到我们爱孩子不要核子的部分反的部分，这种课本都有提到。那再来部分来讲是表格真的一样像这个性别平等教育法、性别工作平等法、性骚扰防治法，我们3个表格做呈现底下也是用图表方式给学生去看去背。那这边也是提到你这边比较暗的，就是我们以前的时候，以前生很多现在大概生1个像我就生2个，我最多生了2个那以前不来讲，他可能就是菜自己种现在都要去买。那这边来讲，就4个图片，他学生知道以家庭为中心的部分来讲，目前以前跟现在的差别那再来就提到影片他会提供非常多的影片。这边来讲，比如说我们的课测试有影片，就是我们大概给大家授权的部分，跟大家做一下分享第一把跟我讲到，就之前跟老师看过，他这边特别的就大概给老师看一下。请问一下，这个透过那个直播放弃就可以？可以，还是需要用电脑？不需要，不需要。大概比较电子书才需要用电脑。有一片。对。电子书部分需要透过电脑。那是动画可是问题是我们动画做 Fresh 就一定要透过那个动画部分。动画是 Fresh 就需要透过电脑。我们现在动画之前有做一版叫 Flash 版，他说老师要直接用那个播放包就帮老师转成那个一般，就是在 DVD 就可以播放的，那没问题。但电子书就不行了，像我们这边提到的。我觉得已经是好几年前的问题了，已经有反应过了，可是好像还是一样。这个动画部分嘛，动画的部分。好，待会就会有那个老师看一下哪一边的部分不晓得这样子。那像这个每月电影学习部分来讲，其实刚才蛮有趣的是搭配每个月都搭配一些电影的10个小朋友做分享这边提到11月、2月、3月、4月、5月，每个月都提供一些影片影片部分来讲，不是只有影片我们这边还提到影片看完之后会出现怎么样？延伸讨论，在我们影片最后会有些延伸讨论部分，好像刚刚要讲指导部分。就是我
我们测试，就影片上都会出现题目哦。那再来就是在看影片过程中，我们帮老师把它分段，就有老师可能不会每一7分钟影片，可能只想看其中两三段。我们帮老师把影片都已经切割好，一段一段，我就提到分段，以每一段在几个部分做呈现。刚好提到动画看游戏是这一片部分，动画部分。这个就一定要透过电脑操作，因为他要请学生上来点选，所以这个就没办法。我跟你讲，这是互动式的就没办法。如果是纯粹是影片，绝对没问题。这是互动式的部分。然后再来像这个部分这本的图片每一个每张都可以画，这是我比较特殊部分那它有个好处一张我们上面的课本在呈现的过程中。它可能只有一张照片，而实际上我们从10张照片或20张照片找出其中一张比较好的照片做搭配。那老师你在用你的电子书，你可以点其他的照片，同样帮老师收集了10多张的照片在这边。那再来一个就是 PPT 部分来讲，老师们没有上课用 PPT 上课，其实社会老师还看到蛮多老师用 PPT 上课，那我们有做5种 PPT 给老师做使用。如果有用 PPT 老师那这边来讲就是。因为时间关系，我就不点选，因为大家知道。这种 PPT 部分，大家可以看到我这个 PPT 现在都已经连接所谓的影片而且非常方便PPT 部分，而且有新增笔画功能，可以直接做播放。它里面有360度旋转功能，这种 PPT 里面都有。哪面几张 PPT 部也是一样。历史功能都有，如果在使用 PPT 老师，你可以操作看看。那再来提供一个一点通，这个我觉得也不错。例如说，就是口面的程式，这种东西注册程式部分，就地理小程式部分，老师只要点开一些数字，你要干嘛的限制，然后点选，口面就有了，有台湾全体部分都有，海绵图片，还有气候变成这样。这个部分来讲，其实我觉得都是一个方便老师你教学之后减少时间的一个好帮手。最后这个也是重点，整个这议题部分，我觉得这里不错老师有时间的时候，你可以请学生上台，然后题目出好，他请学生回答，然后一点他就会把答案翻过来。课本比较小的部分，那再来这个部分我们提供会考部分来讲，刚才我做一个会考部分之后要考会考，它题目有点不太一样题目难度加深，但是那我们提供阅读的部分和学习弹性的部分，还有会考能力卷的部分提供老师给小朋友做测验，这刚提到阅读测验的部分，还有学习弹性的部分，就是所谓的学习单的部分还有会考的能力卷的部分，其实考卷帮老师把会考部分整理好了。那还有主题包部分，我们有跟着铁路去写主题包，还有10年国包，还有法庭教学部分，都是新的都新的。还有就是像那个台湾纸钞试考一样，那个中间都大概各位老师在，它里面其实我觉得也都蛮不错的。这个李玉琦的风向带，像我们之前去环岛的时候，峰哥钓的这个风向带就知道现在是风向带怎么样逆风其实是非常辛苦，他说他的期待很前面，其实还有世界各国的一个分布的部分，这个是也是我们的教学部分，这个也是世界各国非常有趣的但是萨瓦迪干、同一奇蛙鸭群他就会讲话还有这个国际教学组的部分那最后部分来讲他说在我们学校其实他服务满1年他算是比较之前我相信同业部分来讲非常吃这，那中华学校他一定希望能够好好在学校区更好的做服务但是目前在我们学校他学术状况不是非常理想所以有机会请老师多试试那因为其他的4科都已经学完，他学的很理想请各位老师有机会多支持要他抓他有提到他是永不放弃的他有提到他是见了这个脚型，他说他跑去，他是跟我讲来学校服务应该非常的踏实希望各位老师如果这种课本 OK 没有太大问题我们教材也 OK 先给他最后一个机会各位老师有没有什么建议的或是有什么要跟我们分享的部分吗？有问题吗？
那我要请下一家见长，那我们今天刚刚的说就到这里，谢谢老师，谢谢。那个各位老师，我们很谢谢那个康轩的经理帮我们做这么最详尽的说明。那我们接下来呢，就请那个第二场那个翰林的那个晋谷先生来帮我们做说明，嘿。各位老师早安，那我是翰林的俊谷，那今天来跟各位老师报告新的版本的一个改版特色。那老师你们知道，接下来老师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100年跟12年国教材，那会面临到第一个就是补救教学，然后接下来就教学文化。那待会俊谷会跟老师介绍的是课本，因为我想学生是直接使用这本课本所以老师你可能待会可以跟着我翻。那首先就说到补救的部分，老师你可以翻到最后这一页，它有一个社会的一个学习图册。那这一本不管是地理、历史、公民，它都是用统整的方式去做一个呈现以下的课本。对，然后它是用那个呈现，那老师你可以第一个用在补救教学，因为它是把所有的东西学过的那些东西都把它做一个统整。那另外呢，老师你也可以利用，如果有第8堂课的话，老师你不用再额外去找资料，那这一本学习图它就可以去做一个补充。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看以下的部分，以下的课本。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看我们在附录第175页有一个重要名词索引。那这个我们希望我们的书本像百科全书一样，里面我们除了学生学过的那些名词、重要的名词之外，我们还会上面再做说明，而且有搭配页码。那这样方便同学他在查找资料的时候，他就可以很轻松去对照前面所学过的一些观念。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看到，这个是老师有跟我们公司建议，就是在第187页，它有一个心智图。我想不是每一个同学他背的能力都那么强，那我们希望借由这个心智图帮同学把它整理出来。那同学他之后在复习的时候，他可以借由这个心智图，他可以发现说，他这一章节他大概学的一个观念是什么东西。所以我们很贴心的是把心智图附在课本的后面。那接下来是针对地理老师，我会一科一科讲很快，所以老师你放心。地理的部分，老师你可以翻开到45页。我们在第5章台湾的区域特色及发展。老师你可以看，我们因为现在就是要讲国话，所以老师你看我们在底下右下角有一个图说，你最想去台湾哪一省、哪一个县市旅游呢？这个老师你可以跟同学去做一个互动，在45页。那另外我们这个部分是用台湾的分区去讲里面的课本，所以老师你可以翻开到隔一页，像我们北部地区，它就先讲自然环境，然后再讲区域特色，它的脉络是这样编辑的。所以地理老师你们可以看，就是它北部、中部、东部、南部还有离岛，到第6章是讲东部跟离岛县市。那接下来老师你可以翻到第63页。那63页，老师也有看到，我们这个图是图随文走，文字叙述的。当然，我们希望用图的方式，而且是对话框引导读图。那我们希望增加同学的一个读图能力，而且现在的会考都是可能会出一些图形的题目，然后再去从里面去找寻答案。那我们也很贴心的也帮老师做这样一个编排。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翻开到第66页。那像这个区域均衡发展的对策，那我们看你最常用我们是做参考书起家的，所以我们最常就是表格化的一个编排。那我们表格化编排都非常的完整跟详细，因为同学最缺乏统整的一个观念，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种表格的话，同学在复习的时候，他可以很详细的去复习到前面他所学到的东西。那接下来针对历史老师的部分，老师你可以翻开到我们第76页。那76页部分，老师你一开始可以看到，像我们也有一个人物特色的一个介绍串场。那主要是要让同学他了解整个的历史那一章节的历史脉络，所以他用卡通人物来做一个串场。那另外老师也可以看到，我们在第81页我们小帮手的部分，他都直接帮老师做一个表格化的一个整理，所以同学他在做一些重点式的一个复习的时候，他可以很清楚的看到这个表格的一个整理。那另外
针对公民老师的话，老师你可以看到我们在第126页的部分，我们就会先用一个漫画的方式去引导同学去了解说这一章节要说什么，而且他在底下还有一个我在本章详学到一些哪些重点，那我们都在里面有放进来。而且老师你可以翻开到第137页，一样我们表格化的一个统整，把该章节学到的东西，它是用表格的方式去做一个整理，那这样方便同学去做一个学习，然后而且去做一个练习。因为课本是同学在看，那我们希望透过这种表格化的整理，同学之后再复习，他可以很清楚的了解它的脉络。那另外我们里面还会有一个搭配一个随堂练习，而且他现在会考，他很喜欢考这种有一篇文章式的方式，不管是图片或文章式的方式，然后再去做一个作答。那我们一样，我们从1年级就让同学慢慢去做一个练习，不管是地理、历史或公民，那我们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做编排。那课本大概就是这样。那接下来跟各位老师报告一下，早上有发这一篇。那我们今天有帮老师准备了很多，因为我们知道老师你们在教学的时候有用 PPT 档案，所以我们都很贴心的帮老师做这样的一个准备，不管是教学 PPT 或新字体的 PPT。时事阅读 PPT， 然后另外我们还有一本那个自由生讲义法，它是把它做成 PPT 档，方便老师你们去做教学上的一个使用。因为我发现老师你们使用 PPT 的那个频率比较高，对，那我们有看你们很贴心去做这样的一个呈现。那另外呢，我们还有像我们里面有一个360度的一个环境，那这个就是像有一个实用的一个地理的话，有一个实用的一个小程式，那我已经有稍微开起来在这边。像我要做剖面图的话，我做中国，那它这边可以选城市，譬如说我选北京、天津好了，到乌鲁木齐，然后我直接产生剖面图，它直接就会把那个剖面图直接产生出来，然后老师你这个都可以存档，然后去做使用。那另外还有像天气图，这边还有一个天气图，你气候图你也可以直接做，像也是它有分中国台湾、中国跟世界，那一样我选上海到乌鲁木齐的一个气候图，它就会直接分那个这个区域的一个气候，它就会直接把它呈现出来。那这个很方便地理老师在教学上去做一个使用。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看到我们还有一个360度，这个我把它关掉，360度的一个环境，那一样你直接开出来，然后直接可以不管上下左右，它都直接可以呈现该地理的一个景观。那这个也方便老师你们去做一个教学。那另外老师你可以看到我们还有3D 的一个模型库，这个也是老师你们在教学的时候可以去做一个使用。它就会直接把街景、图像、地图，然后直接做影片的一个呈现。那这样在辅助老师你们教学的时候，他可以很轻松的让同学了解他的一个街景或地形的一个样貌。那另外还有一个天视图，这个也是把那些气候，它是做一个360度环境的一个介绍。那接下来在影片的部分，我们今年还有继续看下来，这个是圣祖鲁常说的一句话，那我们继续看下去。那这个就是老师你可以也是之后的一个活化课程，老师你之后可以直接用在教学上面，他会问问题，然后老师可以请同学来做回答，答对了他还可以继续走下去。他的影片都呈现得非常完整，那老师看他直接讲完之后，然后他就会问问题，那你不对，那答对他才会继续再走下去。对，这个就是互动的一个方式去做一个呈现。那接下来老师你可以看我们备课用书里面，我的备课用书里面它有一些教学的一个资料，所以这个老师你都放心，12年国教我们都帮老师准备好了，在我们的备课用书里面，老师你会直接可以像这个是收录各种教学技巧跟范例，这个对新进的老师来说会比较实用一点。那另外我们还有像学习单，还有那个教学大发现，比如说有一些故事啊，老师你可以直接从备课用书，不管是历史的一个知识或者是地理的一个知识，都可以直接从我们备课用书去找到。那另外我们还有会考1点通，它直接把会考的一个重点，它都放在我们备课用书里面。那另外还有历届机测的一个试题，那另外会考的一个专区，这个也都方便老师们去做一个教学的一个使用。那另外数位就是刚刚俊谷有介绍过了。
这些都是我们 PPT 的大全啊，这个就是刚刚呈现，然后地图的一个小帮手，就赶快跳过。那接下来就是我们周边的一些知识的一个教具，那之后都会放在教具袋里面，跟让老师你们去做一个使用，不管是地理的、历史的或公民的，我们都会放在里面。那接下来就是军辅诉求的时候，就是老师出了一般好教材之后，我想最重要是什么？就是人，因为服务很重要。那我来南投这边已经迈入到第8年了，那我不会像其他有的同业是1年换一个，不然就是选好了他就离开了。那军辅的服务是持续不断，不管老师你们之前有没有使用军辅的翰林版本，那我都不放弃。老师不管要研习，要什么资料，军辅都第一时间拿给老师。那今天是军辅很重要的日子，希望老师也不要放弃军辅。那请支持翰林，谢谢各位老师，谢谢。